丛林里虎豹相争，打得不可开交。不远处是慌忙逃跑的小毛孩，老虎一巴掌打倒黑豹，转身去追赶猎物。正准备起身一跃扑倒猎物的时候，被慌乱中跑过的牛群撞翻在地。小孩也没犹豫，顺势跳进前面的山沟里。紧接着，成群结队的野牛也冲了过来。小孩一边躲避着发疯的牛群，一边防备着上面的老虎。一人一虎隔牛相望，只要牛群一过，老虎就要发威了。小孩急中生智，瞅准机会跳上牛背，这才躲过老虎的追击。原来这个小孩叫毛毛，在他还是个小 baby 的时候，也不知道导演是咋想的，让他的父亲带着他来到这片森林中的一个山洞里。好巧不巧的就遇到了刚才那只大老虎，父亲手拿火把拼死一搏，奈何实力悬殊，没过几个回合就含恨虎口。但老虎也被火把狠狠地烫了一下，留下好大一个疤。被火把吓到的老虎慌忙逃跑，这才没有发现躲在角落里的毛毛。从那以后，老虎便极度憎恨